西塘湖，落叶细诉黄，芳菲菲兮兮。那秦王果然是相貌堂堂，一表人才。韦后好眼力，舒公主未来的郎君一定是万里挑一的。夫人自有细眉侧。难怪婴儿盯着黄歇不肯放手。凭他那身负一柄玉树临风的模样，我都想多望两眼。孙何以兮愁苦？像婴儿这样情窦初开的小女子，自然是把持不住。韦后说的是，在婢子看来，咱们楚国的少年才俊，一点不比那些诸国的王侯们差。难怪世人都说咱们大楚人杰地灵，世间人才大王揽尽。这恰恰显示了我们大楚国的胸怀。先王们征战纳降小国，那些亡国的王子王孙们到了楚国，哪个不是在这里好好享受着荣华富贵？满堂喜美人，虎毒郁郁兮木城。姐妹真是人才济济，往日光闻舒公主武技卓越，今日才知这月公主真是更胜一筹。大王，您说呢？啊，是不錯，的確跳得不錯，婀娜多姿，宛若仙子。楚離子啊，先前不是說今日祭祀之物是舒公主給的嗎？或許舒公主身體不適，無論如何，總該是可以的。舒兒來兮，呼兒逝。悉蘇兮地角。楚離子，你月這個丫頭，平日裡看起來男孩子似的豪爽，今日呢，恍惚換了一個人。寡女曰可，臣弟剛才見她在台上與黃歇眉目傳情，真是姻緣天賜，一雙璧人。
金玉之聲，天籁之美。本王今日果然大開眼界。今日是舒公主与秦王的定亲之日，載歌載舞，正應了大吉大利之兆，請。禀報大王，公子歇求見。带他過來。是。公子歇為何求見？秦王大約不知，這是我大楚的風俗。少司命是楚國幸運之神，掌管婚配、子嗣、禍福。往年給少司命獻歌獻舞的金童玉女，都可以來向本王討個賞賜。哦，黃歇拜見大王。黃歇，今日祭祀大典，你等輕歌妙舞，令少司命歡顏。寡人要好好的賞賜於你。說吧，想要什麼？大吉之日，子歇不求榮華富貴，只是心裡有一個願望，不知當說不當說。但說無妨。大王之妹月公主，溫婉賢淑，冰清玉潔。黃歇攀龍附鳳，愛慕已久，懇請大王將月公主許配給黃歇為妻吧。這兩情相悅，倒也是佳話。是啊，楚王兩妹同嫁，喜上加喜呀。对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這才子配佳人嘛。公子歇，你身為太子伴讀，屈子之高徒，該知道這兒女婚姻講究的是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你父母若健在，該由你父母指派媒人上門提親；父母若不在，該由你們族長出面，這才合禮法。母後之言甚是。黃歇，月公主畢竟是寡人的賢妹，此等大事，寡人要於微後和你皇族族長商榷之後才好決斷。黃歇回去即刻請本族族長前來提親，多謝大王微後成全。今日少司命獻舞，究竟怎麼回事？舒兒喝了殷姐姐拿來的酒，肚子絞痛，實在是應付不了，才求月妹妹上台頂替的。米音在我眼皮底下弄鬼，我心裡有數。你若不貪杯，怎會鬧到如此無法收場？舒兒知錯了。即便如此，少司命獻舞是宮中地位高貴之女子獻舞，哪兒輪得上羋月拋頭露面？母後仁慈，月妹妹與黃公子兩小無猜，情投意合，兩人天造地設。舒兒也是想順水推舟，成人之美。我和你王兄想借着少司命的吉祥，慶賀你與秦王定親之喜。